寒潮又来了。我国中东部明起大风降温上线，扭转偏暖格局。据中国天气网消息，12月21日，我国进入冬至节气，开启了今年的数9历程，这已意味着到了每年最寒冷的时节。而最近几天的天气可称得上十分应景，两股冷空气无缝衔接。除了目前正在影响我国东北、内蒙古一带的冷空气外，明天开始一股寒潮将大举南下，给我国中东部地区带来大风降温。两股冷空气的接连发力，将彻底扭转前期偏暖格局，寒冷升级，像是东北地区大部出现6至10摄氏度降温，黑龙江中东部、吉林东部的部分地区降幅达12至20摄氏度，上述部分地区并伴有6至8级阵风。降水方面，昨天受到台风雷伊外围云系影响，我国华南、华东等地依然有强降雨现身，像是广东东部、福建大部、浙江东南部及台湾岛中西部等地出现中到大雨，福建福州、莆田、泉州和龙岩等局地暴雨。明天伴随着冷空气南下，我国中东部各地的雨雪天气开始增多，预计吉林东部、辽东半岛、西北地区东北部、华北中南部、黄淮北部、川西高原等地部分地区有小到中雪或雨夹雪，其中山西东部、河北西南部、山东中部等地局地有大雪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明天开始到26日，受寒潮天气影响，我国西北地区东南部、华北中南部、黄淮东部和北部、江南北部和西部、贵州、云南东北部等地将先后出现小到中雪或雨夹雪，局地或有大到暴雪现身，立即新增积雪深度在1至5厘米，高海拔地区可达8至12厘米。上述地区公众需提前做好防范工作，谨防雨雪天气带来的能见度下降、道路积雪或结冰等不利影响。